昨夜的战斗堪称异常惨烈，狼群毫无顾忌地冲进了羊圈。待牧民发现来袭者时，已有多只家畜惨遭毒手。牧羊犬的表现着实勇敢无畏，虽说发现的有些迟缓，然而在追击之际，多只牧羊犬勇往直前，紧紧地缠住了一匹野狼。哪怕在其他野狼数次前来营救的情况下，他们依旧成功地将这匹掉队的野狼当场制服。野狼的体型甚是庞大，和高大的牧羊犬相较，二者基本难分伯仲。据牧民们所言，在袭击发生的瞬间，所有牧羊犬都被拴在原地，尽管犬吠声不绝于耳，却根本无法有效地阻拦野狼行凶。直至牧民赶到羊圈，把牧羊犬逐个放开，狼群这才陆续放弃猎杀，仓皇而逃。当时的情形极为糟糕，野狼的贪婪与凶残简直超乎想象，它们绝不是获取了食物就会停止猎杀的。杀戮对野狼来说，仿佛是一场急不可耐的狂欢盛宴。牧民们清点羊圈时发现，众多家畜已经遇害。狼群的行径极为张狂，公然在羊圈里大快朵颐，对牧羊犬的存在全然不顾。还有许多家畜被野狼咬伤，虽未断气，却也奄奄一息。境内外的显著差异在于，即便在可猎杀的情况下，野狼的侵袭与骚扰也始终困扰着牧民。与体型更为庞大的灰狼相比，这种野狼尽管体型偏瘦，却已然具备杀死牧羊犬的能力。野狼不仅头部占比较大，而且相较于牧羊犬，其颚骨狭长，嘴巴宽大且弯曲，这使其在撕咬和拉扯时更加得力。特别是野狼的犬齿和裂齿，其硬度和锋利程度远胜任何一只牧羊犬。所以在遭受追击时，野狼的反击同样凶猛无比。若不具备绝对的数量优势，深夜长途追击狼群，牧羊犬也会陷入极度危险的境地。打斗的场景未能被拍摄下来，因为牧民赶到现场时，掉队的野狼已经被制服。也许正是由于人类的及时现身，其他野狼不敢恋战，只好抛下自己的同伴逃窜。不过令牧民大为惊诧的是，这批野狼的体型竟然超过了部分牧羊犬。有主人在场时，犬类的战斗力往往会大幅提升，所以不少牧羊犬似乎意犹未尽，甚至开始搜寻其他野狼的踪迹。当然，牧民及时制止了牧羊犬的行为，毕竟他们必须考虑到夜间追击的危险，毕竟之前的战斗中已有牧羊犬被野狼咬伤。直到第二天上午，野狼的尸体已冻得僵硬，与斗志昂扬的牧羊犬相比，这批野狼显得消瘦了许多。但实际上，在作战现场，即便已被击毙，野狼那全身蓬松的毛发依旧显得极为雄壮。它们不愧是身先士卒的勇士。昨夜共有5只牧羊犬参与战斗，它们凭借数量上的压倒性优势，不但擒获了这匹掉队的野狼，还击退了野狼的另外2名同伴。牧羊犬的伤口都已得到处理，唯有那只最年轻的牧羊犬完全康复尚需一些时日，或许正是它的稚嫩和莽撞，才致使它遭到了野狼的重点反击。然而，这并非牧民与野狼之间唯一的遭遇，这是发生在游牧期间牧民与野狼之间惊心动魄的遭遇。数匹野狼从各个方向朝着羊群发动袭击，若非牧羊犬及时挺身而出进行护卫，恐怕后果将不堪设想。此刻，让我们把目光转回到最初的那片山坡，去见证牧羊犬和野狼之间那场扣人心弦的攻守较量。一开始，负责在前方开路的牧羊犬帅先察觉到危险的气息，他猛地离开羊群，朝着远处疾驰而去，那急促的吼叫声打破了山坡原有的宁静。任凭牧民如何呼喊，这只牧羊犬都置若罔闻，反而继续奋勇向前，对着山坡方向发出阵阵狂吠。他的这一系列举动让气氛瞬间变得紧张万分。牧民见状，心中明白肯定是出事了。紧接着，牧民示意其他牧羊犬，让他们马上止住羊群前行的脚步，就地待命。查看山坡上安置的监控设备后，结果令人大为惊诧。在前方1公里之处，
有一批野狼正在活动，也许这就是引起牧羊犬警觉的根源所在。然而，更让牧民揪心的是，在羊群后方的山坡上，还有2匹野狼正悄悄尾随而来。在山坡下，因为有牧羊犬的陪伴，同伴所处的地方看似安然无恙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意外还是发生了。突然，2只牧羊犬同时朝着山坡飞奔而去，它们急促的犬吠声预示着危险已经来临，显然野狼的袭击开始了。其他牧羊犬也纷纷警觉起来，只是它们所面朝的方向各不相同，仿佛四面八方都有野狼来袭。茂密的树丛遮蔽了视线，要想发现野狼的踪迹谈何容易，当下只能根据牧羊犬的行动粗略判断野狼可能出现的方位。终于战斗拉开了帷幕，依旧是那只负责开路的牧羊犬，它一马当先地发起了冲锋。此时的形势十分严峻，其他牧羊犬此时还分散在各个山坡之上，可野狼却始终不见踪迹，甚至野狼到底有多少只，位于何处，牧民全然不知。考虑到最先追击野狼的那只牧羊犬的安危，必须迅速启用无人机进行追踪。没过多久，那只负责追击的牧羊犬被发现了，它独自伫立在原地，看样子已经和野狼有过一番搏斗。幸运的是，其他牧羊犬及时赶来增援，这让牧民心中的担忧得以消除。4只牧羊犬在原地停留了许久，也许他们正在查看同伴是否受伤，又或许这里就是打斗发生的地点，而且野狼说不定还在附近徘徊。突然，树丛里一阵躁动，惊飞了2只小鸟。牧羊犬似乎察觉到了异样，它们目标明确，追击行动再次展开。这一回，牧民做好了充分准备，无论野狼潜藏在哪里，都一定要找出它的踪迹，唯有如此，羊群和牧羊犬才能彻底摆脱危险。随着搜索范围不断扩大，站在高处向下俯瞰，山坡上的任何风吹草动都能尽收眼底。终于，那只野狼现身了。就在同一座山坡的背面，一匹野狼暴露了行踪。它一边仓皇逃窜，一边频频回头张望，只因身后有多只牧羊犬在全速追赶。这时，牧民突然发觉，周围并没有其他野狼的踪迹，也许这是狼群的一种诱敌之计。既然狼群已经撤离，当下最紧要的事情就是尽快召回牧羊犬。有了无人机的协助，这一切工作都变得轻松了许多。随着最后2只牧羊犬归队，所有参与战斗的勇士基本上都回来了。经过仔细检查，除了率先出击的那只牧羊犬腿部有一处明显的咬痕外，其他牧羊犬都安然无恙。不管战况如何，正是因为牧羊犬时刻保持警觉，才得以提前发现野狼。也正是由于牧羊犬的勇敢和忠诚，才使得野狼的袭击最终以失败告终。这就是在游牧生活中，面对野狼袭击时，优秀的牧羊犬所展现出的卓越表现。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喜欢此类视频的朋友，记得帮忙点赞、订阅并分享我的频道，在此深表感谢。